首先呢，我们讲一下园艺的概念。什么是园艺呢？实际这类东西呢，说穿了都非常简单。园艺呢，从字面来讲呢，理解就可以，就是园林艺术。我们东方和西方的园林艺术的概念呢，是有一点不一样。我们很多华人呢，来到这个欧洲之后呢，发现我们的，他们的花园呢，做得很漂亮，而我们在国内呢很少接触，所以说呢有一些观念上的不一样。我们非常喜欢种菜，他们呢喜欢这个打理花园、设计花园。这个园艺的概念呢，在我们东方呢一般是蔬菜、水果、树木还有花卉的培养。而西方呢，首先他把这个园林呢，花园呢放在第一位，然后其次是果树。蔬菜的概念他们是很淡薄的，这也和我们农业发展的程度不一样。我们通常认为呢，人类的文明有三次大的革命。第一次革命呢，是农业革命。这个谁引领了世界农业革命的？领先水平的是中国，领先世界是两三千年，最早的记录在汉朝就有了。园艺的概念呢，在西方发源大地，比如说古巴比伦、古埃及、古印度，他们也是从很早时代呢就开始了。我们的园艺上。非常重视农业和蔬菜这个领域，因为自古以来我们地大物博啊，人口众多，所以说我们首先想到呢是这个解决粮食和温饱，还有这个吃饭问题。完了之后呢，才想到这个园艺。从西汉时期啊，西汉时期最早记录，我们呢就有温室的概念了。到了现在呢，世界大同，但是呢，东西方的概念呢，还是有一些不同。我们具体一点点的来说。首先说这个东方，我们通常认为东西方两种文化。东方呢，代表文化，比如说。园艺方面是中国、日本、泰国等亚洲国家的范畴，它的特点呢是比较抽象、比较写意，用象征的手法，从以小见大，枝微见著，浓缩自然。比如说图中这个小图，上面这个山呢，代表当然是这个假山，假山是重峦叠嶂的意思，然后这个树是假山陪衬左右。底下的托盘呢，相当于一个花盆一样，这样浓缩自然在方寸之中。而西方的概念呢，是把大自然，他认为人是一部分，把大自然呢，陪衬在这个。建筑住宅，人们的住宅之外，我们比较一下，第一个，可能是去过的人或者是比较留意的人都知道这是什么地方了。第一张图，通过片石，还有白墙，还有片石做出的假山呢，后面白墙映衬，然后呢，前面是水井，第一个猜一猜是哪里？可能有的花友已经猜出来了，苏州博物馆。那么它里面的绿化植物呢，其实不是很多，但是呢，给人一种重峦叠嶂的感觉。那么这种感觉，它绿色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注意看一下，它是从外墙借进来的。东方人善于呢借景，也是一种手法。第二个，
这个图呢是日本的。日本它的特征呢，造园的几大要素呢，石灯、小桥、小溪，还有水鱼等等。第三个是法式建筑，法国风格的。这个建筑呢是咱们中国的一个公园，但是呢，它是个西式的花园建筑。第四个呢，可能是喜欢美术的人和喜欢旅游的人，大家也能有判断，能认识了。我呢？第四个是秋园，啊，错了，sorry，第四个是莫奈的花园。莫奈的花园，咱们都知道莫奈花园在法国，那么它这属于什么风格的建筑呢？实际在西方呢，从地域来讲，古典园林分成法式、意大利式还有英国式。法式呢，一般是平原比较多；意大利呢，是背山面海、地中海气候。它是借助后面比较陡峻的山坡，还有前面的这个水景来建筑园林。然后呢，英式呢，因为它地形啊，丘陵比较多，比较多雨。然后英式建筑呢，就是不太突出这个建筑，它借助于咱们看起来这个图面当中有很多这个自然元素，像野花野草一样引进来，比较散、比较分散的种植。那再看这几个西方园林的典型代表，第一个，大家都猜出来了，圆明园。第二个，也是北京的什么地方？哪里？是不是颐和园？第三个是苏州园林的典型代表。我们种园林，不太在意草坪，哪个是圆明园呢？第二个好像是，第二个，因为我这没有文字记住，我可能是有点模糊。第三个是苏州的，第四个也是，假山的堆叠，还有和建筑的相应程序，一些个树木的点缀。下面这几张图，第一个是日本的一个著名的寺庙，它这种形式呢，可能大家已经猜出来了，枯山水。什么叫枯山水呢？就是用，实际是没有山也没有水，用这个下面的碎石铺垫，象征着万顷波涛的大海，或者是水面，然后呢？碎石当中点缀着几块巨石，象征着高山。这也是一个典型的借景的代表。它并不是没有绿化植物，它的绿化植物呢，在景色之外。表示呢，闹中求静的一种意境，是一种寂和图的意境。第二图呢，是一张美术馆，一个美术馆外面的园林布置。实际它这是一个微缩的景观，远处的土丘呢代表着层峦叠嶂的高山，然后呢，中间近景代表丘陵地带，下面的缓坡代表是河流和瀑布，再下面呢是有真正的湖水、真正的水景和沙地，也是呢表示着那湖和水，是典型的枯山水的两幅代表。第三个呢，以上呢都是皇家还有这个寺庙啦，还有大场景的啊，大场景这个园林布置。后两图呢？是
家庭的园林布置。它的几大要素呢，比如说石灯，比如说水鱼，比如说步道铺的石头，还有呢低矮的灌木。右侧这个最后一张图，除了几大要素之外呢，咱们发现它的步道有变化。那么呢，它也是没有水，它用什么来代替这个水？下面铺这条砂石路，砂石路，是白色的，代表着涓涓细流。然后呢，里面点缀的石块呢，是人们走在路上的石块。西方国家呢，西式园林是以欧洲为代表的欧美澳等国家的泛称，它特点呢是虚实相应，写实为主，重视装饰性。它的文化渊源呢，也是和地形地貌和气候特征所决定。大家猜一猜右侧这个图是哪里的花园？可能有很多人就猜出来了， Quickenhof， 这是荷兰的花园。看它中间种的是什么？薰衣草，象征着丛林中的河流一样，是一片花的海洋，花的河流。西式园林，刚才咱们已经大略讲过了，英国是以这个丘陵地形为主的国家，那么呢，它根据这样的地形呢，建设风格呢，那花园建筑风格也引入一些自然的元素，比如说野花、野草，看起来呢很散乱，实际呢它布置是非常有规律的。什么东西糊了？哦，这个。英国呢，受这个洛可可建筑风格呢影响比较大，它的园林呢和这个巴洛克相对而言呢，它比较活泼，更加开放，非常喜欢呢，玫瑰啦和开花植物。意大利因为它多半都是背山面海的地中海式气候和建筑。所以说呢，它的花园建筑呢，总是，借助台阶一样、梯田一样，叠层而上，一层一层的建筑。大家可能已经猜出来了，这几个风格的建筑，英式的，这是乡间别墅的建筑。算了，第三个呢，看起来像英式的。实际呢，它是一个综合体，地形来讲呢，它是个山坡，但是呢，它结合了这个英式的花园的随意，还有这个意大利花园的呢，叠层而上的这个特点，根据不同的这个地形地势特征，然后呢分配植物，最上层是高大的乔木，中层呢是赏心悦目的灌木，底层呢是草花配置作为衬托，这样呢像一幅油画一样，有一种立体感。最后这张已经讲过了，是意大利风格的典型的这个地中海式花园。大家猜猜第一张是哪里？第一张图片可能有的话已经猜出来了，凡尔赛宫，这是典型的皇家园林的代表，以建筑为主体，然后呢中轴向两侧扩散，两侧呢组成，然后呢配合雕塑啦、水景啦，然后呢形成的中规中矩的这个园林风格。这是法国的宫廷式建筑，典型的巴洛克风格。大家猜一下第二图是哪里？这是什么建筑？什么风格建筑？
可能有人已经猜出来了，看出来了，布鲁塞尔的可能更熟悉一点，这是布鲁塞尔皇宫。然后呢，两边的建筑呢，是相对称的。然后呢，相应的来讲，它的绿地呢也是左右对称的，典型的法国风格。这是高大上的皇家建筑。那么呢，平民百姓的建筑呢，请看第三图。我们也可以做成一米花园，实际它这个靠这个墙边，大约不到一米的一个花径，它种出了三个层次的感觉。后面高大，它借助建筑攀援而上的是爬墙玫瑰，啊，藤月也叫藤月。然后呢，中层是一些大约是一米高左右的灌木。然后呢，底层配一些随意的草花，啊，底层配一些比较随意的草花，这样呢，丰富了层次，丰富了颜色，然后呢，也有立体的效果。这给我们没有大花园的或者是临街的房子呢，提供了很好的借鉴。这个第四个，这也是这张图呢，是建筑的正面，它呢也是用藤架搭了一些攀援植物。中层进景楼梯左右呢是用一个小灌木来点缀，然后呢底下呢种了一些开花植物，作为底衬，形成三个层次。一般呢我们种花呀，如果想让它层次丰富，实际三个层次就蛮可以了，蛮够了。猜猜，互动一下，请问这是哪里？刚才这个花园说过了，这是对的，是莫奈的花园。它是典型的什么建筑？英式建筑。但是呢，它呢位置是在法国，咱们知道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建筑风格不分国界，大家都可以拿过来做参考。根据自己的地形啦，地势啦，现有的条件和自己的喜好程度，不拘一格。下面我们来讲的，花园的打理。花园打理呢，一年之计在于春呐，春天的花园打理啊，工作是最重要的。我们这几句话呢，春华秋实，冬青夏香。画被草木陈素列张，也道出了，这是古训，也道出了咱们花园打理的精髓。我们很多人说啊，我种什么东西好呢？春的时候或者夏的时候的特点是什么呢？一年四季它都有什么特点，都来欣赏哪些，或者是种植哪些，有哪些欣赏点呢？春华秋实，顾名思义，这个华同花，春天时候是赏花的季节，百花盛开。秋天的时候呢，有很多是也是收获的季节，果实累累啊，也是一种收获的喜悦。冬天时候呢，在我们这个比利时，在欧洲啊，有很好的条件，因为它的绝对温度。有很多植物比国内的北方要高，所以说呢，冬的时候保持常青啊，冬的时候欣赏这个绿色也是很难得的。夏的时候呢，如果有一些有香味的这个植物啊，暗香袭来，能消暑解困嘛。这是从季节种植和欣赏的角度来讲。化被草木，就是比如说我们买来花木花草苗木呢，让它落地，往地上栽培的过程中叫落地，从地上挖起来上到盆里的过程呢，移栽到盆里的过程叫上盆。就是我拿了每一种植物当种植到花园里的时候，都是一个驯化的过程。这是从专业技能角度来讲，咱们每个人呢，可能种过的人都有体会，有的人呢种下去呢，
哎，就很容易活了。有的重训呢，可能要出现这样或那样的问题。那就要考虑我们是不是种植的时机啊、时间呐、啊、种植的方式啦、或者种植的土壤条件啦、光、肥、水呀、还有气候啊，不太适应。这是草木的驯化种植。陈述列张的意思呢，就是分配好草木，做好植物搭配。虽然看起来很散乱，但是当仔细看的时候啊，像满天的星辰一样，非常有规律，让每一朵花呢都熠熠生辉。那么呢，我们初学者，一开始呢可能是比较思维呢没有明确的思路，那么我们不妨从一个非常简单的花园入手。那怎么样打理一个容易又有特色的花园呢？首先呢，我们自己想一下，做一个整体规划。现在呢，如果说现在已经有花园了，那么呢，我的花园里存在什么问题？然后呢，这个问题的原因是什么？然后再去解决问题。那么打理现有花园的顺序呢，都是先做减法，然后做加法。减法的顺序，比如说，从上至下，从里到外。就是有大树的话呢，从修剪树枝啊开始，逐渐到中层的灌木，然后再到下层的这个草本地被植物。从里到外呢，当然是从里往外运这个垃圾这个过程。如果说弄反的话呢，你比如说我先修理草坪，草坪修理完了之后再修剪大树。那么在修剪大树的过程中呢，可能是打理好的草坪就要落下树枝了，落下垃圾了，然后呢，这个草坪呢，就会弄得很乱，得不偿失。这是办法和顺序。之后呢，做加法，加法是都有什么呢？基础设施和花木种植。基础这个很好了解，很好理解。就是土壤是很重要的。我这几年通过观察呢，我发现安特像海边这一带所有的城市呢是沙壤土，微盐微碱性的沙壤土，这个对植物种植呢是非常有好处的。它不保水，但是这个地方呢不缺水。布鲁塞尔地区呢多数是黄黏土，土壤呢比较黏重，所以说呢，可能很多时候种植呢，我们都需要改良一下土壤。如果说有交流的话呢，那不妨从安特啦或者海边城市啦，搞一些沙土过来，有条件的，没有条件那买现成的沙土来改良这个黄黏土就可以了，也不用很多。如果说我想建大的花园。大的植物园呢，它那个要求比较高，大约要1米深左右的这个种植土。那咱们所有的土啊，所有的土，如果说没经过改良的话，都是生土，都是生土。经过改良的才是熟土。那么我们个人家庭种植呢，根据你自己的条件和时间，买现成的土壤，然后呢，把土地翻耕一下，掺在一起就可以了。比例呢，大约是1/4到1/5就可以。比如说，超市啦，园艺超市啦，都有卖。那种鸡粪、牛粪或者是羊粪混合的这种土是非常好的，但是价格呢可能稍微高一点。腐殖土呢，现成的可能便宜一点。它呢种花也会长得很好，但是呢。可能是略显后劲儿不足，就是种一两年之后呢，它可能会退化，可能也需要施肥。这是土壤，基础设施还包括一些管线。你比如说，我要加微喷，就是喷灌设施，或者我要花园里面加灯，那么呢需要埋设电线。这个地方呢冬的时候雨水特别多，我需要加排水设施、排水管道。
或者是排水给底下放大沙石排水。完了之后把这些所有的设施都弄好，然后呢上面铺完土，铺完土种植土之后呢就可以开始花木的种植了。这是花园打理的顺序和方法，基础设施。那么怎样做一个简约的花园呢？有这么几个办法。第一个是尽量少的植物品种，你比如说我的花园就用三四种的植物，但是呢咱们有很多人就想了，三四种是不是太单调了太少了？也不一定，因为有很多植物呢你比如说它只是一种，比如说梵根它只是一种，但是呢它的颜色很丰富，梵根可能大小都一样，叶形的都一样，但是呢它的颜色有橙色、红色、绿色、浅黄色还有金黄色，大约有五六种七八种之多。同样的中层的灌木，你比如说灌木我只种枫树，那么枫树呢就有红枫、青枫，然后呢红枫呢又可以分成浅红、深红、橙黄还有混合色花样，有很多的这个品种。树呢，你比如说大树，大树我就种一两种大树，也可以换颜色，或者是呢用高低层次不同的造型来表现呢变化丰富的程度。我刚说过咱们通常种植观察一下分成三个层次就可以，高处呢是乔木啊，中间呢是灌木，比如说现在这棵高处的乔木，中间呢是灌木和藤本，底下呢陪衬的或者做基制的是这个草坪和草本。这是植物品种搭配。地面材料呢咱们可以尽量简化，做成硬铺装，实际硬铺装是非常省心的，它不需要什么打理。然后呢第二就是草坪的打理，如果说放好排水的话呢一两年之内不需要特别大的维护草坪新建的，那么就可以放一个机器人让它管理呢，自动化管理。加上微喷系统，就是灌溉系统，预埋的水管件啊，你比如说通过电脑模糊设置，或者是自动化喷灌，有一个小的这个芯片，把它打开之后呢，到时间它自己就会喷水。这个水里面也可以加农药，也可以加化肥。搞好配置呢，不需要你去每天去动手，大约一星期一两次也可以喷养护，冬的时候就可以关掉。这是自动化管理。然后呢，尽量如果说花园想非常非常省心的话，咱们看右图，几乎是不需要怎么打理，它可能春天时化维持几次，夏天时候很少维护，看它这个大树修剪已经成型了，各处呢种的那个藤本植物还有底下的草坪啊都已经基本成型了，这种维护成本是非常低的，而且它这个地面硬化，地面地板硬化根本不需要打理，就是比较省心的花园。直线和曲线的问题，直线曲线你比如说都是直线，那么就非常好进行操作，比如说割草机都直线，它不需要多高的技术，咱们每个人都可以操作。机器人呢它可以走曲线，但是如果说你地形高低起伏再加上个鱼池的话，有可能机器人掉鱼池里面了。所以说呢这个直线曲线呢不只是平面的问题，可能也涉及到一些地形的问题。地形如果说一直是平坦的，那么呢它就容易管理。我们看一下这几个低维护花园的典型代表。那下第一图典型的这个有点罗马式的风格，整个地面
进化。完了之后呢，它的高层次呢，甚至从墙外大树借景，高层次。院里呢只有一棵树，啊，这一棵树，是他自己的。然后呢，中层次呢，他用了爬藤植物，可能是常青藤，还有几个大的花盆，罗马式大花盆。看起来他的院子并不是很单调，也是很丰富的。中间呢可以摆桌椅啊，休息啊。第二图是一张设计图，它属于三面设计图，一棵树，三面墙呢，墙下呢，做成的花镜呢，都是低矮的灌木。然后第三图呢，它这个高的植物呢是比较高的灌木，然后呢低矮的植物呢，它做的种植的量很少，地面呢直接硬铺装，然后呢甚至呢没有种这个草皮，它直接上的是树皮。第四个看起来呢是个露台。露台的布置呢，你比如说，他为了这个更加省心，他把所有的花盆儿，他几乎所有的花盆都悬空了，吊起来，用吊篮的形式，不同颜色啊，不同大小、不同形式的花盆儿，没有吊起来的话呢，他用了架子把它撑起来，这样呢，在拖地和维护地面的时候呢，就会很省心。这是比较简单的花园，那么组成花园的要素啊，一个一个的要素，从大的方面来讲呢，我们叫做花境。什么叫花境呢？很简单，就是根据不同的环境种植的一个植物的群落，叫做花境。那么花境，通常花境分哪些种类呢？是怎么分的呢？从观赏角度来分呢，观赏的角度。不是观赏角度，是，观赏的层面和角度啊，分成平面花镜、独立花镜。这可能是我们每一个有这个花园的人啊，都涉及到的平面花镜和独立花镜。从植物组成来分呢，分成混合花镜和专题花镜。那么我们来看这个院子。一个一个的植物群落组成的不同的花境，就是一个植物区系，一个板块吧。刚才我们说过了，一般的花境也分成三个层次，高处是乔木，乔木的概念就是4米以上，我们通常呢叫做乔木。这个中层呢是灌木层次，灌木。灌木呢是五十公分到4米左右，这个属于灌木层。然后呢，低于50公分的叫地被植物，比如说这些个种的这些花草啊，属于地被植物。当然从高度来讲，种的比较高的草也属于灌木一类啊，它归入灌木这个高度。但是呢，咱们要知道它属于草本，是草本。只是从花青角来说，它属于灌木那个层次啊，高度。下面我来看一下。第一图是平面的花镜。平面的花镜，它这个属于直线的平面的花镜。如果说分层次的话，看最低的是那个地面，和地面呢相接的是草皮，草皮后面呢是中等层次的这个灌木啊，灌木一类的这个花草啊，1米左右高的花草。然后呢，再高层次是后面的大树了。这是直线的范例，
右边这个图呢是曲线的范例啊，异曲同工，异曲同工。草、灌、桥三个层次，它这个比这个第一图更明显一些。第二的全都是这个草花，草花来装饰，然后呢，中间呢5厘米左右的都是灌木了，灌木基本上修剪成了球形，像一个一个的球形，但高处呢是在最后层次的乔木。咱们来看第三图，第三图刚说过了，这属于哪一种形式的呢？是不是独立花茎？看它，离开左右独立而存在的花茎，我们经常放在院子中间呢，或者是，中间靠边上的位置啊，都可以，就是独立脱离这个墙体边上独立出来的花茎。它也分成三个层次，草、灌、桥。有这个，如果说，有点题作用的话，那么它这两颗红色的植物，好像是凤梨科植物，那么呢，突出了它这个灌木的主题，这个花茎的主题。最后这一图呢，是典型的什么花茎？复习一下，专题花茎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才说过的所有的花茎都是混合花茎，混合了草冠叫多种植物。看，最后这一个是专题花茎，几乎都是草，或者是同一相近的一两类的开花植物。那么呢，它运用不同的色彩、不同的高低、不同的形状来丰富这一个花茎。每一种图示呢，希望呢都能给大家灵感的启迪，能给大家起到这个参考借鉴作用。那么现在我们看一下花茎混合专题，这典型的混合花茎，第一个，这是一个曲线的曲线的一个花茎，它是连在一起的。连在一起的这一个圈低矮的呢是地被植物，可能是开花的也有可能是不开花的，中间呢总是灌木，开花不开花的灌木，高处呢是比较高大的乔木。这呢是一个什么花茎？独立花茎，因为它不是依着这个围墙，不像图一样依着围墙的，它是独立出来的独立花茎。它有一个主题呢，就是中间这一棵树，然后呢，其他中层中层来陪衬这个主题。这个底层的地被植物呢，和这一部分沙地，它突出了，做出一部分沙地，是用来承托这个主题的。第三图呢，是一个主题花茎，专题花茎。全都是玉簪属植物。我们这个范例呢是不同颜色不同形式、不同高度的全都是玉簪，不同品种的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大约就这五种时期，远处的也就这几种，大约有六七种，总共加起来都是玉簪。那么它呢，玉簪属植物的底下呢，通常铺的是树皮，然后呢，它和这个草皮有一定的距离。为什么要隔开树皮呢？因为这个玉簪属植物呢，它的特性呢非常喜欢阴凉潮湿。那么在我们欧洲呢，阴凉潮湿的环境最容易滋生蜗牛和鼻涕虫，所以说呢，放一些隔开草的东西，让它不容易爬到这个玉簪属植物上面去啃食这个玉簪。玉簪被啃食之后呢，它这个叶子背面会出现很多很多的小洞，一旦出现这种小洞，就说明花园里面的鼻涕虫和蜗牛比较多了。
最后这一章大家看，也是一个草的主题啊，草的主题花茎，大约是四五种草混合在一起。然后呢，花园里面的休闲椅呀、背后呢像一个皇冠一样，既是草种出来的，也是很漂亮的。这种花茎形式呢，混合花茎的形式呢，是画龙点睛的乔木。看，一般的种乔木呢，这几棵都是以乔木为中心了，因为它占的比重大，占的比重呢，比较大，在画面感上比较强烈。其他呢，草皮啦、灌木啦，起到陪衬作用。一棵乔木就是一个院子的镇宅之宝啊，好的乔木。这是一个办公大楼前面场景的一个具有东方特色的一个花茎造型，是一个大花坛。中间是一棵松树，然后呢，它的树叶呢剪成这个云片状，分几个层次，然后底下呢是草皮，用来衬托这棵松树啊的古老苍劲的感觉。第三图呢，大家都猜到是吧？本地比较多，樱花，樱花呢大约是再有半个月吧，再有半个月比较温暖的地方就能开了。春花烂漫，它不需要太多的点缀，哪怕是地面呢，就是比较简单，比较单调，它也足够撑起场面。第四的是什么树？银杏树。中国的银杏树是国树，它的叶形奇特，具有千年之树之称啊。国内千年的银杏大树也不在少数。这里气候呢也比较适合银杏的生长，它是著名的秋天赏叶的菜叶品种树。花茎，混合花茎，以少见多的灌木丛植。什么叫孤植？什么叫丛植呢？孤植呢，所谓孤植，它就是一棵大树，独木成林。丛植呢，就是三五成群。丛植呢，一般是不是非常高大的树木，是中等高度的。7、8米高，4、5米高，亚乔木或者是灌木，然后呢，再结合上中等高度的灌木，再结合上草坪，成一个呢组合式的花茎。这几棵呢看起来像是枫树啊，彩叶树种，然后呢，这呢好像是紫薇一类的。它背后衬托的，看绿色是绿墙背后啊，是用这常青藤来衬托这个背景，只有几棵就够了。第三图呢是比较典型的组合型的，啊，也是这个以灌木为主题的这么一个花茎，中等高度的花茎，再配合上低处的。1米左右的花茎，再配上草坪，几棵就够了。最后这一图呢是枫树，只有三棵。看这一个草坪，整个草坪它也是比较粗放的管理，但是呢，足够热闹，足够撑场面。花茎第四种混合花茎的方式呢，是这个裂枝。什么叫列植呢？就像咱们队伍排队一样，横的呢叫行，纵的叫列。咱们通常看的是行道树，看第一张是行道树的列植，这个不多说，咱们国内是最常见的，欧洲呢也不少见。这是小区内的行道树的列植，啊，一般用在比较大的场景。那么呢？
我们家庭和小区内的劣质通常也是以什么形式表现的呢？劣质不一定都是直线。展示这个图片的目的就是劣质也可以活跃，可以丰富层次。最常见的劣质是什么呢？是氯离，我们家庭的氯离。这是一种最基本、最常见的这个劣质。劣质就是队列的列。树呢，在园林中的作用呢，是起到骨架的作用。用乔木和灌木呢组合种植，综合起来呢，形成像一个人体一样，形成一个有机体的骨架。那么呢，中等高度的灌木和配合花草呢，就是这个，填充骨架的血肉。然后呢，它们组成的一个有机体，一个会呼吸的有机体，才能看起来呢，更综合、更自然。这个花镜呢，有很多种题材可以选择。提供这个花镜的素材呢，提供一些彩叶植物。我们要参考这些典型的园林植物，远处的呢是绿色，近处呢是奇科的啊，咱们通常说的是红枫啊，不同颜色的红枫，还有配合呢青枫，还有配合这个蓝色叶子的蓝柏之类的啊，柏树之类的，组合成一个非常丰富景观的这个彩叶植物的花镜。第二图呢，右图呢是梵根，刚才上面讲过了，虽然说是同一品种，但是它有不同的颜色。这里面的梵根呢，大约有多少种？看看，一二三四五六，七八种之多。再一颗呢，可能是北京来的朋友啊，花友他们都知道了，香山红叶。香山红叶有人说是枫叶，实际它在枫树里占了一部分，主要是黄栌。这棵是黄栌，也叫烟树，是烟雾的烟，因为它开花那个它的花束啊，花束还有些个，就像一丛一丛的，像云朵，像烟，有点像棉花一样，一团一团的。第四个也是常用的衬材是彩叶。彩叶在热带用的更多一些，我看在当地用的不是很多，但是呢也可以用。它的不足之处呢，就是冬天的时候啊，冬的时候它就会不耐受低温，在当地，剩下这些素材都是耐受低温都没关系的，只有彩叶植物在冬的时候呢，在这个北欧要死的。花镜素材藤本植物。藤本植物也是一个主题。第一个我们来看，到秋的时候，这种呢是，整个都变成红红黄黄的，非常漂亮的。是爬墙植物。藤本植物呢，大约有几种形式，一种呢是自己自带吸盘啊，能爬墙的；一种呢是必须搭架子的。第一个图是三叶地堇，咱们通常说的爬墙虎。它是自带吸盘的，建筑甚至建筑自己吸着就能爬下，不用搭架子。第二种大家是非常向往的，特别是我们女士非常向往的，月季，藤月，藤本月季。当然是非常漂亮，也是每个人都非常喜欢的。但是呢，它打理起来是比较麻烦，比较辛苦，因为它有刺儿。这第三个图呢是凌霄。凌霄我看当地种的不太多，可能是因为它阳光比较少。凌霄呢非常喜欢阳光，也是很耐受低温，但它在这个地方冬天的时候，好像是叶子长得不是很好，我没看见落叶。冬的时候也是常青的，但是种的人不多。我们通常呢不会留意这种植物。第四图，第四图呢是万字茉莉，也叫烙石，
万字茉莉，它的爬架性也很好，就是它不用，也是没有吸盘，它也是搭架子的。但是呢，它一年三四季啊，能开三季花，花开不断。有一种茉莉的香味儿，所以叫万字茉莉。实际呢，它不是茉莉，它是这个报时，是一种藤本植物。只是它开的花，为什么叫万字茉莉呢？因为它开的花像一个万字儿。啊，像佛教中的万字，所以叫万字茉莉，就是很香啊，花期很长，这是也是咱们应该推荐的植物。第五图呢，是大伙儿可能都知道了，欧洲这东西泛滥成灾了，常青藤，它呢可以呢做局部装饰，也可以爬得满墙，也可以把整个房子包起来。这种图片是比较这个非常典型的啊，非常典型的案例。他把整个房子全都包起来了。当然，咱们在种这个常青藤的过程中呢，需要非常严格的管理，一定要管得规规矩矩。它是非常容易修剪的，它可以修呢，根据它这个形状，你看它这家把这个窗子都露出来了，露出来了。也可以顺着这个墙往上来，比如说我只让它绿一面墙，那么呢，通过这个修边处理呀、可以裁成任何形状啊，裁成任意形状，让它其他墙面保持干净。最后一张图也是大家非常喜欢的紫藤，紫藤固然是好，只是有一点它的花期呢比较短。大约5月份吧，5月份能开1个月，紫藤花期。紫藤是大藤本，它会长得很粗啊，粗紫藤呢，大约如果说长真是长，20几年的话呢，大约就和水桶啊，和小水桶那么粗了，会很重。所以说呢，这个紫藤上房的时候就需要考虑了。